较早为你报道，总统蔡英文明天将召开国安会议，在会议上也可能会拍板兵役延长。而如果兵役确定延长，行政院公布之后将送立法院来查照。不过传出民进党立院党团将会主导，要从查照改为审查，等同是要朝野来共同审视，也让国民党立委批评这是政治算计，要在野党一起背书。但民进党立委则表示，会不会改为审查要尊重各党团，反批评国民党是担心冲击选情，所以不敢表态。总统明天拍板兵役延长吗？兵役延长何时定案？总统没给答案。不过传出周二召开的国安会议，蔡总统将亲自拍板。确实还不清楚，规划完成或相关的确认以后，会适时的对外来做一个说明。国防部同样不愿证实，但兵役延长案政坛再掀战火。传出行政院公布送交立院查照，民进党团将主导从查照改审查，等同朝野要共同审视。国民党率先开炮，这是政治算计。各部会发布的行政命令一发布就生效，敢做不敢当，还要要求国会包括在野党一起来背书。这团前照逆反议事规则，查照要不要改审查，当然是尊重各党团的意见了，所以这个事情再单纯不过。没把话说死，国民党更批评这样政治逻辑不通，哪有执政党会打自己部会的嘴巴？现在民进党团是要跟执政党的步调不一致吗？如果说真的是这样的话，那不就代表是民进党团也不信任现在的行政部门？那提出相关法案的行政部门的人员，是不是应该要负起政治责任？呼吁国民党的朋友，真的不要在这个地方自我阉割。你也要代替你的民意，那也不要因为担心说表态了以后好像会冲击到选举，然后所以对于要审查这件事情感到那么样的慌张。民进党立委反向质疑，兵役延长未定案前，争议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这是由杨瑞达的报道。